好，家人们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 AI 的开源项目，叫做 AI 证件照。我来说要做一个证件照嘛，完了之后上网找了一些工具，结果呢发现都是要收费的啊，90%以上都是要收费。后来我就很闹心，后来我找了一个开源的工具啊，因为我觉得咱们用 AI 啊，首先第一点就是一定要是免费，第二点啊才是好用，我是这么觉得的。也不知道大家怎么觉得。我找到这个工具之后呢，我就测试一下，感觉还不错啊，很方便。这个项目呢，它目前是有几个方式啊，它可以是在手机上面，在小程序上面使用啊，也可以在本地电脑上面进行一个离线化的运行，也可以在他们的社区上面啊在线进行一个使用，包括也可以在自己电脑上面进行部署啊，这就是看大家个人需求。我先给大家演示一下吧，就说它这边第一种方法就是在线上的进行一个使用，它是项目方进行的一个空间部署，它是部署在这个 Swan Hub 上面，完了之后我们直接就可以进行使用，而且还是完全免费的啊。那么具体怎么使用呢？我们可以先来到这个开源项目的地址这边啊，这边它往下拉到下面，这边它有4种语言啊，可以选择，我们就直接选择这个中文就好了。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再往下拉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每期的这个更新上面有一些这种体验的地址啊，包括在这个Sunwap 还有这个 Hugging Face 啊，还有魔塔社区，都可以再进行一个在线体验啊，看大家一个选择。魔塔就是使我们本地网络，这个就是阿里的一个 AI 的一个社区工具啊，这个就是看大家自己选择。像魔塔社区就可以直接反正无限次数的免费使用嘛，相当于也不收费啊，随便用。我这边就是以这个 Swan Hub 上面给大家做个演示吧。这个工具用的很简单，我们首先上传一张图片啊，比如说我们随便上传一张，我这边就上传这个图片嘛。上传完了之后呢，我们下面可以选择语言默认是中文。完了之后，这个人脸检测模型呢，最好是选择这次啊联网的。如果大家网络不好，或者说是要本地部署的话，我们再说本地的，我们就先用联网的。好，抠图模型这里呢，我们就选择第一个默认的都可以。反正这边是尺寸可以进行一个选择，它预设了有很多种尺寸啊，基本上涵盖了很多普遍的证件照的一个尺寸啊，就看大家需求进行一个选择。比如选择一个1寸的嘛。完了，它选择可以只换底或者自定义的一个尺寸，这个都是看大家自己选择。咱们就选择只换底，比如说是红色啊、纯色啊，这些都是可以选择。选择好了之后呢，我们这边改成一个黑色的吧，因为我这边之前做测试的时候改。完之后我们点击开始制作，制作好它很快啊，瞬间就生成了一个证件照。我们会看到这个是标准的，直接点击这个啊，标准的一个证件照，黑底的。完这边是一个高清的，我们点击高清的，所以这是2种证件照的一个区别。我们这如果有需要就可以直接给它进行一个下载，一点下载，而且它是完全免费的啊，包括这个是它的去除背景的啊一个照片啊，我们也可以进行一个下载，这个就是看大家一个需求，功能很多，像这个就是一个线上空间免费使用啊，就直接在它的开源项目地址上面啊，有3种方式都可以进行一个使用，看大家一个选择。而第二种呢，我们可以用这个 Windows 客户端啊，这个就是免费离线的啊，直接我们在本地就可以使用，我们可以直接打开相关链接啊，这个链接也是这个 B 站的 UP 主啊，万能软件君他做的啊，而且所以说我们就直接在这边进行一个下载就可以了，就直接在网盘上面下载，我这边已经下载好了，给大家演示一下。下载下来呢是一个压缩包。压缩包之后呢，我们就解压完了之后就会得到这样一个文件夹啊，家人们，它是在哪里运行呢？我们拉到下面这里呢有一个 AI 证件照制作小工具啊，这个小工具我们直接双击打开就行。好，这边呢直接这个作者呢是 B 站的一个作者啊，万能君的软件库啊，他是直接说了这是软件是免费的，如果花钱的话就直接退款。当然这个作者万能君他也做了很多其他的 AI 工具的整合包啊，很方便，很厉害啊。那么这个工具我们就直接选择图片啊进行使用就可以啊。就这个工具呢，我们就直接啊点击左边的选择的，还有初级快手啊，我们随便选择一个，这个尺寸仪器是可以自定义的啊，就说我们300什么的都可以啊，这个看大家需求啊，1寸2寸什么都可以选择啊。背景呢，我们可以选择自定义的颜色啊，比如说我们可以选黄色啊、绿色什么都可以啊，我们选击 OK， 或者我们选择白色啊，这个看大家一个选择。这个毕竟是一个本地用的嘛。它渲染的方式呢，我们可以选择上下界面或者中心界面，我们可以，我们点击啊，开始制作啊，它是很快的制作，家人们，我们可以看到左边这里它是开始工作中，完让我们耐心等待，可能大约过了10秒钟吧，它就已经帮我生成好了。生成好之后，我们一定要打开出好，
它生成出的图片呢是直接给了我们3版啊，家人们，就是说第1版排到一起的啊，第3版就是一个高清的啊，这个是看大家一个图片一个选择啊。这个就是高清的，这是普通的啊，这个就我们拿去打印店进行打印的啊，这个都可以啊。所以说这个本地运行的一个小工具呢，也是很方便，适合大家看看离线啊，或者是我说给别人做证件照，就可以直接用这个离线，也是本地的这个小工具来进行使用啊，很方便。我们看到这个项目啊，项目还可以是通过这个 Conf UI 进行一个工作流的搭建啊，但这个工作流呢，我带不动，我就进行搭建，大家可以点击进来进行一个查看啊。包括这边是有一键包和一些演示工具，还有 demo 什么都有。反正我觉得这边这个项目啊，它一个使用方法呢已经非常全面了啊，家人们。包括可以在我们的 NAS 上面进行一个部署啊，包括微信的小程序上面啊也有老哥做了一个微信小程序，可以看到，包括这种微信小程序的话，它也是开源出来了，开源出来给自己申请这微信小程序进行部署，之后再对它的一些功能啊加到我们这里的家人们，看我们个人需求啊。也可以在自己的电脑上面进行一个搭建啊，也还是大家如果不是特别熟练的话，就直接用它提供的啊demo网站和工具啊，直接进行使用就可以了，而且还是免费啊，没有任何限制的，无限次数的。今天的视频呢，就简单给大家分享到这儿吧。大家如果有啥不懂的，都可以来这个项目地址来进行一个查找和查看啊，或者说是在视频评论区上面打出来，我看到都会给大家一个解答啊。我觉得这个工具还是非常良心的，因为我已经找了好几个 AI 证件照的工具，都是基本是需要收费的啊。只有这个开源项目是完全免费的，而且是开源出来的。我觉得作者还是的。今天的视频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吧。啊，如果觉得对您有帮助的话，可以帮忙点个赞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视频再见。好，拜拜。